本音频由东方神剑号制作，第四十章后悔。我说杰明啊，你也是混官场的人，怎么这么没眼光呢？难道我的眼光会看错？另一个骗子给甜甜治病。赵富林无奈地说道：“姐夫，我去向他道歉。他是医生，不会见死不救的。甜甜这么可怜，一定请你帮帮忙，说说情。”邹雨林大急，眼泪都要掉下来了。你们也是的，你姐夫前天心脏病发作，差点回不来，要不是这叶兄弟在场，恐怕都没命了。你们倒好，三言两语把人给气走了。邹雨红责备地说道：“姐，我知道错了，现在怎么办？”陈杰明哭丧着脸说。我就甜甜这么一个女儿，她要是以后有什么事，我都不想活了。她突然说道：“姐夫，你告诉我她住在哪里，我去求她，不管花多少钱，也要把甜甜治好。”赵富林无语地说道：“像这种医术高超的人，会缺钱花吗？你见过哪一个医生能够不搭脉不问就能把你十几年前的老毛病说出来？”这是隐士高人，不要用世俗的东西去衡量。那怎么办？陈杰明说道。先别急，等我打个电话帮你说说情。赵富林说道。加速行驶了一会儿，叶浩轩心里的气才算消了些。而此时赵富林的电话打了过来。接通了电话，叶浩轩说道：赵总。我知道你想说什么，你告诉你弟弟妹妹，就我昨天说过的方子，还有，治好以后，切记三个月内不要去祠堂陵园一类的地方，如果以后再有问题的话再给我打电话。叶老弟，实在对不住了，我这个妹夫就这性子，你千万别给他一般见识。没事的，小姑娘好了以后，要多出去走动。多跟同龄人沟通，慢慢就会好了。两人说了几句，便把电话挂掉。其实这小姑娘的情况根本不能用病来形容，但真正的原因又不能说出来。挂了电话，赵富林马上吩咐下人找来一条黑狗，然后淋了一点在甜甜的眉心处。黑狗血一淋上，甜甜只觉得眼前一片清凉，原本在她眼中的世界是灰暗的，一些来来往往的人影不时地出现在眼前。而黑狗血一淋，她立时感觉到眼前一阵清凉，而且眼前灰暗的世界消失不见，取而代之的是一个花红柳绿的世界。她原本空洞的双目突然一亮，闪出了小孩子才有的光泽。他新奇的东张西望，蹦蹦跳跳的四处奔走。肯见甜甜没事了，四个大人方才松了一口气。平日里甜甜喜欢一个人发呆，根本对周边的事物不感兴趣。而现在黑狗血一淋，他马上恢复了活力。姐夫，那叶兄弟住在哪里？我去上门道谢。陈杰明诚恳地说道。赵富林说道：“过些日子再去吧，反正下星期一他还要为我施针，到时候你们来道个歉就是了。”叶老弟也不是那种小鸡肚肠的人。陈杰明夫妇点点头，看着活蹦乱跳的女儿，他们满心欢喜。刚刚回到别墅，只听手机铃声响了起来，一个短信发了过来，却是银行的短信。一看短信，银行卡上多了8000万，叶浩轩吃了一惊，这钱想必是之前卖给周明的原石的钱。只是讲好的价是5000万，不知道为什么会又多出了3000万来。而疑惑间，周明的电话打了过来。叶浩轩，钱收到了吗？收到了，不是5000万吗？怎么又多了3000万？
叶浩轩疑惑地问道。周明笑道，你这次帮我了大忙，帮我选的原石里面出率率极大，让我省了一大笔买翡翠的钱，这3000万就当我给你的酬劳。那谢了。客气什么，这是你应该得鸟。对了，你不是说要几件翡翠做的挂坠吗？现在已经做好了，我差人送过去。一听挂坠做好了，叶浩轩来了精神，他说道，那好吧，市井花园酒庄。好的，一会儿就送过去。周明说，这便挂断了电话。周明的效率还是挺快的，过不多时，只见便有一个人将挂饰送了过来。打开包裹，只见两个翡翠观音，一个佛像出现在眼前。帝王绿雕出来的饰品品相极好，清脆欲滴，隐约间感到内有一股翠光在流动一般。将这三个挂饰一字排开，叶浩轩凌空虚点，为这些挂饰加持平安咒法来。上次送给林建业的那个平安咒是他临时弄的，而且材料不好，所以用了一次就破裂开了。饶是如此，也救了林建业一命。而这次的则不一样，是用上好的帝王绿做成的，品质极好，而且又是他不价外物，全心全意的投入，这次做出来的东西绝对耐用。弄完这些已经中午了，出去到外边的一家小餐馆中点些吃的。虽然现在有钱，而且有一张长天集团的至尊卡，可以说吃饭不用挣钱，但叶浩轩还是不大习惯在那些大饭店里吃饭。虽然餐馆小，但小吃极具风味，吃得叶浩轩不亦乐乎。吃完饭回到别墅，睡了一会儿觉，爬起来的时候已经4点了。夏天的天气实在是太过于炎热，下午不睡会儿觉都不知道去哪里消磨时间。突然想起自己的铜钱里还装着一个阴魂，叶浩轩便将108枚铜钱全部取出，真力轻轻的一吐，只见翻滚中的铜币形成一把金钱剑。现在时间还早，如果将阴魂放到大太阳下，只怕不到一会儿便魂飞魄散，必须要等太阳下山后才行。将金钱剑打散，找出那枚装着阴魂的铜钱，叶浩轩便开车走了出去。闲狂了一会儿，买了些小东西，不知不觉天色已经黑了。晚上10点左右，叶浩轩开车来到一处陵园处，只见在一些十字路口，时不时的有人烧些纸钱。这里的人比较迷信，认为过往的鬼魂可能找不到去了有见的路，所以烧些纸钱超度。其实这也不算是迷信，阴魂有时候确实会迷茫。叶浩轩将那阴魂放出来，阴魂左右看了一下，向叶浩轩感激的点点头，然后便消失不见。